你在干嘛？头晕，哎，这会晕的。噗噗，噗噗。
エースか。あとは勇気で補えばいい。ファイナルフュージョン勝利。ファイナルフュージョン。有脑核攻击，怎么样？爽不爽？一次全部开给你们看。啊，你那只手绑的是什么？这个是我王手环呢，就是呼叫我们那个咖喱龙。只不过因为30年，这只狮子也稍微变胖了。勇者王的特色就是金色的手环，红色的头发，还要去追列车。你的红头发嘞？我后来算了，对，本来要去追那个列车，不过我们还是把重点放在模型的介绍好了。我刚刚拍到一半的时候，你怎么突然又爆出一只？我们就做完 SMP 的时候，正在兴高采烈，没想到乔老师就开了一个 POS 加勇者王。这3只的话，你喜欢哪一只？这3只哦，既然你都这么问了哈，我觉得我们稍微来分享一下这个合金呢，毕竟是30年后 redesign 重新诠释的造型跟设计，就像蓝宝坚尼的第1代到现在的这一代。可是啊，如果你喜欢原作的话，超合金啊，它也是完全还原这个动画的设定，包含这个火车有没有？它是这个从这边这样开过去的，那这个的火车就是从上面装下来的。但是啊，我只能告诉你，都帅。如果你有选择障碍的话，那就都收，都买就对了。都买就对了。跟各位讲一个重点，就是没有什么问题呢是钱解决不了的，问题就是没钱。对。然后啊，接下来我们再来分享一下，为什么都已经有出这种合金成品了，我们还要把这个食碗做成像合金一样呢？合金呢，它毕竟是一个以量产规格去做的东西，所以它难免啊会有一些还遗留的汤口，它也不可能帮你做很多的无缝，所以呢你也可以看到一些装甲的接缝是还会存在的。那还有一部分就是说它在涂装的时候，它可能就不会用一些什么墨线啊，或者是高光的这种技巧。那这个原因呢，并不是因为他们的技术达不到，
而是它的定价在这边，它就只能帮你做到这样的服务。那如果说你对这里面有什么不满意啊，或者说你对这个 POS 家虽然觉得它外形很帅气，还是有些地方觉得规格没达到你的要求，那你可以买回去拆掉，自己重新上色啊。所以它的独特性跟它的历史定位是非常特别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也简短的分享，如果你真的对这个东西有兴趣，你也想自己做成这样，因为找人家代工很贵，找 NAD 代工更贵。所以啊，我们现在就来分享，你要准备哪些工具，可以把它从这个样子变成这个样子。那第一步呢，你就必须要有斜口钳。那斜口钳的功能呢，就是把零件剪下来。那这时候有残留一点点的这个注料口啊，我们就用极雾黑砂纸和套装里面的砂纸，然后你就把它打磨平整。然后这个设计上啊，难免有些无缝要做，就会用到我们的黑胶啊。那前处理做完就上色啦。那上色的时候就更简单了，你只要有点3的喷笔，你就可以从头做到尾了。那如果你想做一些高光呢，你就用点2的喷笔，然后去强调一些阴影啊，一些细节。我们要做出这种有点类似合金的感觉，就是它的亮光漆一定要喷的油油亮亮的。那在喷亮光漆，因为它是一种硬化以后非常硬的材质，还有它的浓稠度比较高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强烈的建议你一定要使用0.5的喷笔，那你就比较不会卡枪。如果你的喷笔分配妥当的话，你绝对不用猜喷嘴，马上喷完，马上漱洗，几乎喷嘴连卸都不用卸下来，那就更不可能会发生一些什么喷嘴拆断啊，或者是后面故障的问题。工具的选用呢，大致上就是这些。刚刚我们提到这些工具呢，如果你想要免费得到它，你只要参加我们最近办的这个 MAD 加马雷猴一起合办的这个比赛，然后我们的这个奖品之丰富啊，你就连颜料也有了，工具也有了，一举两得，多爽啊！那今年这个赛事呢，我们特别分了非常非常多的组别，那这些组别呢，你就选择你最有优势的去参加。那也因为我们分了这么多的组别，所以每一组的人数呢都被分散掉。说不定你随便参加，随便得奖。当然了，我们也要做出一个一定的基本功，才会给你奖品的。所以，试着报名看看，或许你就会得奖哦。如果呢，大家喜欢看我们勇者王这个系列，我们就把他的朋友全部做完。你要找你的朋友来做？你怎么知道？我以为你会问说你要自己做完。你怎么会自己做？对，像他有这么多朋友，就要靠朋友，那我们就要靠朋友来把它做完。那如果你们不想错过我们精彩的制作，那就要记得帮我们订阅、分享，还有什么？按赞，还有当我们的朋友还有当我们 MAD 的朋友。好，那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有些朋友啊，都以为我们频道是专门在讲干话，其实我们从来不讲干话。第1集《勇者王》刚拍完了，然后我们现在桌面马上就爆炸，在做下一集。昨天才去物理治疗，可以看那个照片之夸张。我们这个团队啊，真的是用生命在做模型给大家看。所以如果你们看完影片的时候啊，记得帮我们点个 like 啊，或者是留言给我们鼓励一下。你看我们做的那么辛苦，然后这个东西不知道还要做多久。或者是帮我们分享一下影片。最重要的事情就是说，这个比赛啊，大家要记得赶快报名。我都已经受伤成这样还在做，这个不是肩带，这个是那个运动绷带，跟超 gay 的。大家不要借口，赶快做下去，报名起来。截止日期是10月10号，就马上就要截止，所以大家还没有报名、还没有缴照片的，赶快去弄一弄。这次能不能办成功，就看各位。那这也会决定了下一次还会不会办。所以我们准备了这么好的礼物，赶快去报名吧，拜拜。